大家好，我是贺姐，今天我们聊一聊土木工程专业。我老公的外甥女儿就是学这个专业的，过年和她聊了聊这个专业，对这个专业的认识也逐渐开始清晰起来。说实话，这个外甥女儿呢，在我心目中属于学霸型，她不是苦读型的，她是天生聪明，再加上好的学习方法，所以在没有上过任何补习班的这种情况，尤其是在家长就是普通农民没有能力指导她的情况下，高考取得630多分，最终考上了中南大学。当然，这样的成绩和很多这种超级学霸或学神是无法比拟的。但是在我的心目中，他已经算是学霸级人物了。他最终选择女生较少会选择的专业，那就是土木工程。现在已经毕业，在上海工作了，在一个国企背景的这个建筑工程企业。这个专业呢，女生比较少，但适不适合女生还真是因人而异了。她的性格决定了这个专业相对来说比较适合她。她是数理化比较强，数学、物理、力学和空间思维能力特别强，这就决定了她在学这个专业的时候会稍微轻松一点儿。而且她的性格有点男性化，在工地现场也能够很好的融入其中。土木工程是建造各类土地工程设施的科学技术的统称，建造在地上或者地下、路上，或者是直接为人类生活生产、军事科研服务的各种工程设施。你像这种房屋了、道路了、铁路了、桥梁啦等等。大学课程设置上主要是各种的力学，所以比较考验学生的这种数学和物理知识。所以在报考之前一定要看看自己对这两科是不是开窍，是不是敏感。如果初高中这两科成绩就非常不理想，还是慎重报这个专业。报任何专业都要先判断这个专业的发展和就业趋势。当然，无论你认知程度是什么样的一个层次，都很难准确的判断和把握趋势。所以某种意义上来说，择业就像婚姻一样，都是一场豪赌。我在前面的视频也讲过，如果想选择像经济金融专业，毕业后打算进银行的这个学子，一定要判断银行业处于什么阶段。土木工程专业也一样，土木工程专业是和这个国家基础建设相关联的。说实话，现在已经过了这个国家大搞基础建设的阶段。当然，国家发展的每个阶段都有基础建设。我只是说现在这个阶段已经不是大搞基础建设的阶段，所以现在这个专业并不是属于新兴的朝阳产业，朝阳专业。现在国家政策是什么？现在以及将来的一段时间，应该算是新基建的时代。新基建大家可以上网查一查，看看包含什么。主要包含像这种5G 的基站建设、特高压城际高速铁路和城际轨道交通、新能源汽车充电桩、大数据中心、人工智能、工业互联网等等。这是国家的政策方面，国家的政策其实会影响到我们每个人。当然，新基建也离不开基础的土木建设，但更多的是还是需要计算机信息化的建设。在报考专业之前，一定要考虑性价比。我个人认为，如果能把土木工程这么难的专业学好，就说明他的这种空间思维、逻辑思维比较强。这样的学生学其他的理工科专业，像计算机、软件工程了，也能学好。现在很多学子在报考专业时，对于一些新兴专业有所顾虑，害怕太超前的专业不一定好就业，这种顾虑是没有问题的。所以很多人在报考时就开始考虑的都是之前比较热门的专业。之前热门的像金融热门过，土木工程也热门过，因为毕竟很多人都经历了这种搞金融和搞基建的黄金阶段，挣到了人生的原始资本。但现在和过去已经大不同了。在报考之前，要对国家经济发展趋势要有一个大致的判断，才能尽量减少试错成本。关于这个专业的就业方向，我将在我的专栏里做具体的介绍。